喜欢的朋友请点赞加关注收藏评论哦，谢谢。今天我们玩的是奖杯之争，由麦克、瑞克、艾内组队。上场，我马上就遭大围哦！为什么我的命那么苦？刚恢复了一部分血，准备战斗，马上被对方集中火力干掉了。It's time to level up。看我的万箭齐发！不对，错过了机会，全部落在了空地。好不容易从草丛里面出来了，看见对手，用火箭过去，拜拜！居然拿到了奖杯，赶快溜，找安全地带，可惜我被围堵了。现在轮到我的抢奖杯了，大家都奋不顾身地争夺着。终于达到100%，我们取得胜利。